这把玩的是怀表吗？不是，这把玩的是情怀。现在啊，玩怀表的人不多啦。这是给表友淘了一个天梭的怀表，表友呢打算送给他爷爷当生日礼物。这个表友也是蛮有孝心的。这个怀表啊，现在也不是很好买到，毕竟呢它是一个过时的产物。现在呢有手机、手表都能很方便的看时间。怀表呢又大又笨重，还需要每天上发条。但是吧，老一辈的人还是挺喜欢的。其实啊，我自己也是蛮喜欢这个怀表的，把玩的时候有一种回到过去的感觉。这款呢是以前的钻石牌的手表，它的表门呢是一个塑料的，用不了多久它就容易花，而且呢这个是不防水的。现在呢已经升级为了蓝宝石玻璃材质了，耐磨防刮。在前后这7点位置呢做了一个镂空处理，表友呢可以很直观的看到机芯的运作情况。早期的怀表啊是需要打开后盖，用钥匙去拧发条和调时间用的，经常呢弄丢，就出现了找人借钥匙的尴尬情况。直到19世纪中季啊，怀表呢才出现了重大变革，才摆脱了钥匙上链。自学成才的制表大师、发明家兼机家表厂创始人安东尼·勒考特，这个名字有点绕口，是这一领域的先驱者。表友们会为了情怀而选择怀表吗？我是钟表匠飞淼，关注我，修表不迷路。